彰化縣中醫諮詢會嘛，為著要讓弱勢家庭會當好好啊過中秋節，但年底咧中秋節之前，攏會舉辦慰問活動，準備慰問金、物資以及月餅要送予弱勢的邊緣户，希望透過這些物資，幫助因過一個快樂的中秋節。物资一箱一箱搬上车，中医慈善会发动志工，准备将这民生物资甲慰问金送到弱势病人户手上。中秋节特别到了，为了让一挂弱势病人户买单快乐过节，中医慈善会准备了真侪民生物资甲慰问金，要来送予有需要的人。中秋月圆人团圆，我们中医慈善会秉持着助人为乐、人机己机的精神，每年都会在中秋节此等重要的节日之前进行爱心慰问活动。在此首先要感谢捐助物资和善款的庙宇前会长、李监事、会友以及社会各界的善心人士，借由你们的爱心帮助社会上需要帮助的人们。所捐助的物资和善款有白米、米粉、食用油、蛋黄酥、鸡蛋和种种的干粮罐头，以及每户3000元的关怀金。同时感谢中义慈善会的家人伙伴牺牲自己的假日休息时间参与今天举办的中秋慰问爱心活动，有你们的协助出钱出力，让这次100户的关怀户能够顺利拿到各界善心人士所捐助的物资和善款，也因为我们每个人的共同努力与付出，让社会的爱心与关怀延伸到每个角落。关怀就是族群，县长、立委、镇长、乡长，甲一寡议员拢来到三工，感谢中医慈善会对弱势付出。中医慈善会是我们老品牌的一个这个慈善机构，每年在我们三节都会做我们地区性的一个这个救助，在这边再次的谢谢我们中医慈善会。那我们呢，政府的力量有限，民意无穷，我们也都知道，我们呢政府部门有一道防线哦，在这个以上呢，我们是没有办法做相关的救济，但是呢，却是非常多的一个部分，它确实是边缘户，就要有赖于我们地方的这些慈善业来补不政府不足的地方。再一次的谢谢很多人出勤出力，那也这个完成这样的一个这个中秋的一个慰问，就好大家来出入追，请看入追，拢会使继续摊到千千万万杯。我要拜托大家，较加保持出来，咱的厝边头尾也小看，啊，无啥共款，咱都较关心者，有问题咱卡110、119，还有1957哦，那我们就会有相关的人来跟他，来跟你们来做联系，来让我们这一个边缘户或者这个有状况的家庭能够得到第一时间里面的一个关怀跟照顾，真正真甘心哈。咱中医慈善会每一年伫个即个过节进前，拢会来关怀即个弱势家庭。啊，嘛感谢真侪善心人士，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啊来做即个关怀，使得即个家庭好，跩较弱势家庭会感受到讲咱社会对伊的关心。中医慈善会会当讲是咱在地一个安足久的一个社团，爱当讲吼，啊由咱的界会长大家吼，到即节日啊，就来做一下吼，啊。即个安尼，那个关怀，会当讲啊，一寡需要的即个家庭吼，啊，做一个关怀，透过一个节庆，让他们觉得吼，社会有温暖，也为社会照亮一盏明灯。哎，非常感谢咱社会志工吼，啊，今仔日嘛感谢咱镇长吼，啊，甲咱会长，啊，校保委员的助理吼，还有我们的议员吼，一起来关心社会弱势吼，让这些啊需要关怀的这些弱势吼，跟我们一样有一个温暖的中秋佳节。谢谢他们，谢谢。中医慈善会长期投入公益，当年各项慰问活动嘛，好就是家庭感受到社会对因的温暖甲关怀。中医慈善会，新竹华新闻出人称陆港彩虹报道。